身在蒋氏王朝的文武勇三太子，中了混血，帅气挺拔，和女明星的花边情史，向来都是众人瞩目的焦点。昨夜的一场蓝色的梦，浑厚沉稳的嗓音，低音歌后懒笑林俏丽洋派，曾罗列在蒋孝文的烈焰名单中。气质优雅清秀可人的邓丽君也曾是目标，让她起心动念展开热烈追求的还有港星顾媚。珠儿珠儿亮闪闪，左传右传手难拿。自己的回忆录就是从破晓到黄昏里面有写到，就是他两次来到台湾呢。第一次因为他来的时候他还不红，所以那个蒋孝文他们的重点是在尤敏啊什么这些更大的明星身上，但是第二次来的时候因为他已经成名了，所以他这个时候他绰号叫做小云雀。